100万可以收到多少南沙渔船的鱼啊？今天我们是价值800万的南沙渔船回港，看看什么叫鱼满仓。整个冻仓里面全都是鱼啊！拿好跟你说，不是开玩笑的。这下面温度很低的，我要下来给你们拍一下。帽子摘啦，帽子不摘，给我看看这下面厚厚的山。这里面大概有多少斤呢2万左右。那这一趟还算不错咯，平时都只有1万多。你觉得要多少钱能把它全收了？我就跟你们说过，南沙呢都是80天才回来，所以这些鱼货都是直接在船上活杀速冻的啊，因为能够带回来的活鱼有限。今天我们是起冻鱼，都是冻的硬邦邦的鱼，看都是穿棉衣的，好冷好冷。这都结的是霜，零下20多度吧。看渔民大哥可以光着腿，不怕冷。这些鱼我们就全都包了。这个是青衣，这个是船上就直接取了肉的啊，这是公螺肉，炖鸡汤特别好。看看还有啥，好鱼都藏在里面。这个是红衣，哇，这个漂亮，燕尾斑。看这个就是花面东星斑，这个是南沙的蜂巢斑，红笛鲷。鲤鱼，这个是粉衣，这个是蓝点斑，特别适合小孩子吃的。黄皮老虎斑，这种彩眉是蓝骨头的。哦，现在要往上面来运好上。哇，太多了！这一趟鱼收下来，你觉得100万值吗？